中国女星周也有着亮眼的外形以及自然的演技，或封为小章子怡。她与男星侯明昊近期合作出演仙侠剧《护心》，日前两人一同直播连线，感谢观众的支持。期间两人聊到了片场的趣事，并且发表了出演新剧的感受以及剧中人物的心理变化。侯明昊在谈论自己的角色时态度不苟言笑，一旁的周也却嘻嘻哈哈称对方是在忏悔。不过周也却在直播的时候连续四次将忏悔的忏错读成谦，周也第一次念错时侯明昊并没有马上纠正，而是在后面才纠正他，不过他依然没有听到，直到工作人员提醒他才知道自己念错了。随后他道歉称自己是因为新剧热度破9000才会不小心念错，不过网友们并不买账，纷纷留言嘲讽他没有文化。